啥呀？这是啥呀？老梗头永救落水儿童，成英雄了。谁写的？寡妇巧云写的，贴村委会门口的。那你这巧云似的，你说一，我把他孩子掉冰窟窿里了，我给救上了。你这写这玩意儿干啥呀？这撕下来干嘛呀？不接咋的？惨遭寡妇的严重表扬，我嫌寒碜。在一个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的日子里，我的身边却发生了一件春色满园关不住一只红杏出墙来的感。这都啥词儿啊？这咱都不明白，他寡妇之夜的红杏出墙是要干啥？不是，这他就是没啥，他没那么高墨水，是搁哪抄来的，这不知道咋形容来的。往下看，整的更新鲜。念哪儿了？这是念的费劲，我念吧。那天一早晨，我领我的孩子到鱼塘去打滑呲溜，一不小心我的孩子就掉进冰窟窿里去了，我吓得妈呀一声麻爪了，一屁股坐在冰上了。只见我的小孩在水里咕嘟嘟咕嘟嘟冒泡了。就在这紧急关头，老耿二哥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的速度冲了出去。我最敬爱的老耿大哥呀，你不但救了我孩子的命，同时也用你那男子汉热乎拉的胸膛温暖了俺们孤儿寡母的心。这么扯气，那孩子掉冰窟窿你温暖他妈干啥呀？老伴儿他就是写的，他不会用形容词儿，他孩子那天就掉冰窟窿里去。你说那我要这那天就动手动脚的，你说我能干啥？你俩还动手动脚的了？没有，我说这天啊，动手动脚这个动，这天冷。你俩要动手就不对。老伴啊，就那天我百分之百我没跟他动手。那你以前总和他动手呗？以前没动过手啊，哪天也没动过手啊。那你俩没动手，他咋没人管孩子呀？要有一人管孩子，那孩子也不能掉冰窟窿里头啊。怎么回事？我呀，正好上咱家鱼塘刨个冰窟窿给鱼放放养，完了巧人家这不就来了啊，来了路过领孩子来的，就见我得打招呼，他说大哥呀，你看你干啥？我说这不就没事刨个窟窿，我说你家这挺好，就咕咚孩子掉下去了。掉下去我就当时说心里话，我根本没闪那些人，闪来不及，我就他咔就给拽下来，就这么点事儿。你救他家孩子回来咋不告诉我呢？这点事告诉有啥用啊？好事不背人，背人没好事。你爱咋想咋想啊，媳妇儿，我就告诉你一句话，我脚歪不怕鞋正，我就告诉你啊。我这个鞋正我不怕脚歪，我那么排斥，我他妈这脚咋还回不来了呢？二叔你成名人了，上报纸了，出名了。看看这报纸全是写你的事儿啊。咋写的？耿老汉救人惹争议。在东河堰村有位耿老汉救出了一名落水儿童，可是此事在当地群众中却惹出了许多争议。你瞧瞧你的事，这是耿大叔家吗？这又谁呀？来人了，是耿大叔家吗？哎呀，大妈你好，我是报社的记者。赶紧的出去。记者凭啥就靠他出名呢？帮你请记者同志。是是是是是上炕吧。那个就行了。这是大叔。我亲舅，我是他亲外甥，就这么点事儿。对，他是我亲二叔，我是他亲侄女。这是我亲媳妇，我是他亲老头。大叔你好。你才好呢。大叔今儿怎么的了？你看。我就救个孩子，完这家里写的说又要驴又要钱的发脾气了你、啊、可不是咋的，你瞅你们这报纸这写的啥玩意儿，给我二叔整的，你说人不人鬼不鬼啊？大叔为这事生气。你这事还小点、啊、我呀、啊、今天也是为这事来的、
其实啊，这些小报的记者有时候确实不道德，有的也写，没的也编。你说你是啥报的？大叔，我是生活问题报的记者。啊，五哥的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我生活没问题，赶紧干！大叔，你看，大叔，大妈，你看，就当我们生活有问题，也不上你报纸。哎，不是，大妈，你这上报咋出名？你这啥不明白？大叔，大妈，你们两个误会了，我们这个报纸啊，是关注这个百姓生活，替群众解决问题的报纸，因此叫生活问题报。我先采访采访你，你对这个问题是怎么看的？大叔，今天一见面，我看您老就是一个朴朴实实的农民，您绝对不会救上孩子又要驴，也不会把孩子先推到河里再把他救上来。那可能吗？啊，不可能。我给人小孩放水里了，捞出来，捞出来放，我练冬泳呢，给人家。对，所以说呢，今天呢，我亲自采访一下，掌握第一手材料，回去我把这文章写好了，给您老那个恢复名誉。真假的？真的真的。那好，嗯，你先说一说，巧云家的自然情况怎么样？巧云家呢，俩人，嗯，一个儿子，一个他，日子过得说心里话，这寡妇失业的，孤儿寡母的，过得憋屈巴拉的。他的老头在临死之前呢，含着眼泪拽了我的手啊，嗯，我说大哥，我已经匆匆忙忙的就要走了，家里啊，弟妹和孩子都交给你吧。我说你放心，啥事你放大哥手，你就放心。从那以后我一手托两家，家里有啥事我都去。啊，你不信你问他干活啥的。我大妈您说，那啥，从一打开春开始，春种秋收，脱皮打墙，薄薄的羊肠都冬天送粮。那爹儿大抢着干，比干我们自个家活还上心呢。大叔大妈，这么的，咱们呢换个话题怎么样？你别换个话题了，咱换个地方吧。换好，我在这换地方。再不就踩你这个嘚瑟根子。哎，大叔，那么我再问你，您对巧云的孩子是不是特别的好？嘿嘿，哎呦我的妈，这孩子，你要提孩子，这小孩啊，哎呦我的，跟我近，嗯，天天呢，哎呀，我走哪都跟着。我要干点啥活我就领他，打个鱼摸个虾啥我就领他，我就喜欢孩子呢，我喜欢的啊，可喜欢了。完事儿呢，喜欢喜欢，我这一天看不着他，想咋不想啊，我两天看不着我睡不着觉，嗯，我半夜我也得起来上他家门口我晃去，我要要不我睡不着。对呀，你三更半夜上你家门口晃悠去，你是想孩子吗？我也想孩子，他爹咋的？想谁你自个心里明白。你这个人事儿干的，你咋整呢？你说呀？啥我咋整啊？你想谁你心里知道。我说咱俩还换个话题吧。换话题。嗯，这么的，大叔啊，巧云家的事儿啊，咱就不唠了。嗯。说说你们家的事儿，你家几口人？俺家几口人？来来来，老伴，你得算算。正你去了，对不对？踩你了，正常。俺家是小姑们俩，老姑们俩，一家一小。啊，六口人，算多了。怎么多了？就是年轻的时候这算小姑们俩，老了时候这老姑们俩，这不一家一小吗？两口人，没孩子。说对了，就因为没孩子我才喜欢人那小孩。我说明白吗？他不生了孩子啊。你看，就因为我不生孩子对我劲儿成大了，说我光占我不下蛋，完还说我浪费他的优秀资源了。我也不明白他那二五两资源不浪费留着有啥用。我啥去，你这又资源啥玩意儿？你别跟他掺和行吗？咱还换话题吧，别唠这个。大叔啊，不用换话题了。怎么了？这个情况啊，我基本上都了解了。你呀，就是听明白了吧？我听明白了，就靠你了。你要不然我这心太窝囊了。你放心，我好心好意救个人，那老伴你给做个饭。没不用不用。阿哥啊，这还来了。小云呢？这是有生活有问题的记者。不是，大叔，这个我是生活问题报的记者。生活问题报纸的记者，哎，对对对，来认一下。好，你给介绍介绍情况。好记者。哎，你好。倒点水。你好，请坐。这个叫叔叔。叔叔。哎，行礼。叔叔好。你看这孩子就听我的。哎呀，我说你们这是
你呀、你冷静点，你太激动了啊，冷静一下，慢慢说啊。伟大的记者同志，哎呀，不敢当。你们能不能不整那些个月朦胧、巧朦胧，让我们老百姓灯朦胧的事儿，行不行？不是，这老用啥词儿啊？对呀、啊，我看呢、啊，你现在呀、啊、心情比较激动，你慢慢说，你现在心中的老耿二哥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哎呀，我心目中的二哥，实话实说，这么说吧。他是一个高尚的人，热心的人，细心的人，是一个脱了滴滴趣味的人。这词儿咋这么熟呢？这把话说白了吧？啊，他是我心中的偶像。那叫偶像还偶像？我都要吐了。别吐，嫂子，给你添麻烦了。二哥，你看这事儿。儿子，表示要照相了，让座，照相，抢镜头，凹了，照相值个身儿呀，不好摆个造型啥的呀。不是，那咱们可以重照，咱照个全家福吧，嫂子来，照全家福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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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摆好姿势，照全家福，是不是？摆好姿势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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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摆好姿势，来喊啊，我喊一二喊茄子，一二喊茄子，一二茄子。喂，啊，是我。哎呀，情况我都了解清楚了。对对对，以前那些消息啊，全都不对。这小孩啊，就是耿老汉跟巧云的私生子。啊、对对对，没错，没错没错，有事我兜着，你可以下班了，这是头条啊。好好好好好，老潘，来过来。他走了吧？走了。他说啥呢？他说这孩子是你跟巧云的私生子。啊啊！啊啊